非常漂亮的金色小猴，希望能给大家带来好运。云南芒市芒杏河保护区可以看见稀有的非氏叶猴，它们灰色的毛发，安静的性格非常可爱。最特别的是，出生3个月的小猴会呈现罕见的金色。跳个树梢小意思呢？这个发型实在是有点新潮，再配上这个超长的尾巴。站住！你走那么快干嘛？好像有人在看我。墩，好好喝呀！哎呦，吓我一跳！再搞点嫩叶子吃吃，真香。吃饱喽，请一个发型师帮忙梳理一下。